度上扬的嘴角，本日蔡凡西笑容不要放送。有幸坐在海景第一排，直击优质笑容的人，是足足大他15岁的娃娃魏如萱。答应我们，如果你有好姻缘，你可以跟我们讲吗？你们都不是很爱偷拍我吗？莫怪狗仔太敏感，因为自从去年魏如萱断开4年老公龙承翰之后，桃花结印彻底解封，绯闻对象通通都是小鲜肉。有21岁中国歌手马嘉祺，还被拍到深夜密会27岁的陈浩森，就更误会了。我跟他是超级好的朋友，我们科赛时候就认识了。就连本回主角蔡凡熙，5月份也被拍到和魏如萱一起遛娃兼遛狗。没有啦，有了我会讲好不好？不过期待如昔 CP 的朋友，还得先隔岸观望，因为经纪人当时表示，两人2017年在时尚活动就认识了，清清白白，纯属 only friend 的。究竟这对好朋友有没有机会继续增温，就看这次了。11月28号下午，两人坐在内湖咖啡厅外头，这餐点还没上，聊天焦点全都在一旁的电灯泡阿莫。身边的人对了，狗狗也对了，脸上自然都有爱了。当狗仔气到能第一手见证如昔爱情成真，殊不知男女主角的狗仔雷达大响，东西都还没开吃，就决定立刻摊开，留下蔡凡熙独自遛着阿莫。我比较被动一点，我会确定那女生感觉有点喜欢我，我才会去更主动追求。如果没有，那就当朋友这样。那如果你万一未来交那个老女朋友要结婚对象，她就是喜欢有超浮夸，那就超浮夸，没办法。如果真的要结婚，就代表我蛮喜欢她的。哦、对吼、哦，你只要把事情闹大的。对啊，我让全世界知道我很爱她。你先讲几个嘛，反正我们都来了，这样对啊。我觉得这种事情真的很看缘分，我到时候输了，然后可能又不一定是长那样，又不是你们要说的那种，就是都是外表的嘛，对不对？你不是外表的吧？那你在那边要怎么样？怎么样？放一个好球袋，有个好球袋，要吗？没有，我不知道。词穷啊！这我真词穷。哎，下次词穷的时候，还是多找蔡凡熙聊聊吧。